神的面前，我们将我们自己全然的敞开，好不好？我们来做一个祷告，我们求圣灵与我们同在。今天清晨，我们来寻求他，神必要叫我们亲自寻见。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坦然无惧，因为这位神是保抱我们、爱我们的神。我们一起来为自己今天在这里的得着，求圣灵更多加倍，再加倍，再加倍与我们同在。我们同声为自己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赞美主，主啊，这是何等荣耀的日子！主啊，这是你得胜的日子！主，求主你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主啊，让我们能够来敞开我们的心，因为我们明白主你是那一位为我们征战的神。主啊，当我们人生遇见困境，主，当我们走在低谷，主，唯有你是那位带领我们走向人生正确方向的神。主，帮助我们每一个人来到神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再次将自己更多的谦卑放在主你的脚前。主，你垂听每一个人心中的呼喊。主，你保护我们，帮助我们。今天清晨，我们要再次将我们的心献给你，将我们的人全然的仰望你。主，你就亲自对我说话。谢谢你，赞美你，哈利路亚！主耶稣，谢谢你，赞美你，让我们今天清晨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唯有向你称谢。主啊，因为你是如此的爱我们，主，我们要单单的属于你，将我们自己献给你。哈利路亚！我来到你面前，全心向你真切。你是如此爱我，我单单属于你。跟谁跟谁就说，我来到你面前，全心向你真切。耶稣，你是如此爱我，让我单单属于你。主，我在这里献上我的心，生命的一切。
们仍然站立，我们用使徒信经成为我们信仰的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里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创造天地的主宰，你是昔在、今在、永远仍在的上帝。主啊，你自有永有。主，你创始成终，命定就立。主啊，我们要将我们所有一切的颂赞归于你。你是配得我们赞美的，主啊，你是配得我们敬拜的。主啊，在今天是主你所定的日子，主我们在其中，主我们要高兴欢喜。唯有神你在我们的当中，主你的圣灵带领我们，引导我们，保守我们，让我们能够有恩典，让我们能够有平安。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是不配的罪人，主啊，我们许许多多的恶在我们的当中，许许多多的老我在我们的里面。但是耶稣，你为我们钉了十字架，主啊，你流上宝血，主啊，你洗净我们的罪，主让我们能够在主你面前，主我们清洁，主啊，让在主你面前成为义。主啊，这是何等大的恩典！主啊，这是何等大的蒙福！主，我们如今，主我们能够享受在主你的救恩当中，这是何等的美好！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求主你的圣灵现在向我们吹气，主啊，让我们领受主你那宝贵的恩典进到我们的当中。在今天的早晨，主让我们充满着喜乐，充满着感恩，充满着恩典。唯有你是我们的一切，唯有你是我们的至宝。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我们将今天早晨的敬拜交托仰望在主你的手中，求主你带领保守在我们的戴牧师，让他口中所说出的话能够造就人，能够利益人，让所听到的每一个弟兄姐妹领受满满的恩典，饱足的粮食，能够继续的为主传福音，为主做见证。感谢赞美神，将所有一切交托仰望在主你的手中。这样祷告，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报告，我们翻开周报。施工的部分，我们请我们服事的同工自己来参阅。本会消息。第一点，本主日为总会所定教会教育施工奉献主日，敬请兄姐踊跃奉献以及代祷。本会提供教会电子周报，欢迎我们能够来使用。本会定于本主日中午12点在小会议室召开小会，敬请全体小会出席参加。本会定于11月1日到11月2日举办教会发展研讨会，地点在副堂，对象教牧团队长职、区长、小组长、副组长、副长，请在10月27日向办公室来报名，无法出席者必须请假。第5点，下周主日10月26、27举行2019年第5次的圣餐礼拜，
敬请所有全体陪参会员预备心，恭守圣餐，同沐主恩。6. 本会定于11月24日为我们年度感恩节主日，举办为救恩感恩、为救人捐血活动，请我们大家预备心，能够踊跃参与捐血活动。7. 本会定于11月24日下午5点，在敬拜中心举行圣诞点灯礼拜，有预备餐点，欢迎弟兄姐妹参加，请在2楼的柜台报名。2. 肢体消息： 1. 生命教育招募音乐剧团员，请有兴趣的向吴思行传道报名。2. 区长会议定于10月21日下午8点在办公室召开，请区长出席参加。3. 本会教会圣歌队定于11月26日举行下届干部选举，敬请关心以及代祷。4. 母子教会相助会定于11月23日举办会员大会暨雾峰林家花园及侯探井天空之桥一日游，敬请我们会员来报名参加。交接消息，我们请戴牧师。我们教界消息的部分，这是我们下午我们的教会的一个很忙碌的一个时间。我们的子教会起点教会今天下午3点要举行何琼花牧师及陈玉亮传道士封牧的就任感恩礼拜。那我们欢迎兄姐一起参加。另外呢，就是我们教会出身的戴家庆牧师呢，他台府颂恩教会要在今天下午要举行教会自立千堂以及戴牧师他的就任感恩礼拜。那由我们的圣歌队要去前往去服侍，我们也为这来祷告。另外，更生团契在今天晚上6点在元大巴有举办感恩见证以及募款餐会。如果有报名或者想要参加请向办公室来购买这个餐券，也欢迎我们弟兄姐妹一同为着这个更生团契的施工一起来代祷。以上的报告。好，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亲爱的大家平安，大家平安。好，我们拍手赞美神，哈利路亚，感谢主，赞美主。每个主日呢，当我在第2场都会提早来，然后呢就会在后面的地方呢，2个眼睛呢就一直瞪，看有没有一个新面孔我们的新朋友到底在我们的当中。但我今天呢，我在后面的时候，我有一种感动那就是看到弟兄姐妹，我知道最近的这个天气多变化，日夜温差大大家看到很多弟兄姐妹戴口罩可能就是感冒，但是呢，虽然是这样子，但是他们没有忘记今天是主所定的日子，也是主复活的日子所以呢，能够在主日的当中呢来到我们的圣殿，我们一起来赞美神。就如同诗篇150篇这样写的说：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神的圣所赞美他，在他显能力的穹苍赞美他，要因他的大能的作为赞美他，按着他极美的大德赞美他。相信我们每一个来到主圣殿的弟兄姐妹们，我们都是满心的渴慕来赞美我们的神，好不好？再次拍手赞美我们的神，让我们一切的颂赞、一切的感恩，借着我们的拍手，借着我们的心向他敞开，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得到他的赐福，阿们。好，感谢主。今天呢，我要介绍一对姐妹她是我们我非常钦佩的我们仲平兄他常常有带新人。那今天带的一对姐妹就是张姐姐叫张简奈美，妹妹叫张简美英在我们当中参与我们的聚会，我们拍手欢迎她，我们拍手欢迎他们，掌声加欢呼好吗？好，感谢主。好，再来我们要介绍那个叶真金的妹妹她叫叶真琴真琴姐妹在哪个地方？真琴姐妹在那个地方我们拍手欢迎她。那个穿红色的啦穿红色的是真琴姐妹，然后
蓝色的是真金姐妹哈，好，请坐。那么我们真情姐妹呢，她身体上呢她住在五甲的地方哈，身体上有微恙也开了心脏哈。听这个真金姐妹说，她的妹妹哈，全身五脏哈，很多都动过刀，那么也在这个软弱的当中哈，所以呢，我们能够为了真情姐妹哈，真情姐妹，我们为她来祷告，好不好？我们刚刚新来的就是真情姐妹，还有奈美姐妹跟美英姐妹哈，我们再一次欢迎从你的位置上站立好吗？我们要唱欢迎歌欢迎你，来，那我们一起唱欢迎歌欢迎你。高兴能见到你，我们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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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欢迎你也来一次欢迎，我情感欢迎，一次永远热唱教会欢迎，那个掌声让他们掌声加欢呼。每个主日呢，我相信弟兄姐妹，当你离开家门的时候，你是忧着愁出来的，你是带着重担负担出来的，或者是你是带着渴慕、带着喜乐出来的啊。那么等一下从我们的情感问候当中，就可以从你的脸就可以看出你今天是从什么样的心情出门哈。但是来到主的殿中呢，我们要化悲伤为喜乐，我们化忧愁为我们的安慰，让我们能够得到主的亮光，主的话语进入我们当中，成为我们的祝福。我们一起协力来唱，爱使我们相聚在一起。爱使我们相聚一起，爱使我们相聚一起，上帝的爱使我们合为一，爱使我们相聚。弟兄姐妹，我们彼此的情感问候，我们跟我们的弟兄姐妹能够用真诚的心，能够用一个热忱的爱，在主的殿中，我们一起来享受敬拜，我们一起来享受主的恩典。哈利路亚！爱使我们相聚一起，爱使我们相聚一起，上帝的爱使我们合为一，爱使我们相聚一起。让我们来，让我们一起高声唱，让主爱从我们开始。我们起来，我们手拉手，那是戒指，就地手拉手，我们就地手拉手，让我们一起高声唱，让主爱从我们开始。我们手拉手，那是戒指道，还是我们将去一起？我们手拉手，让世界知道。感谢主，我说就地手拉手，所以呢，我们中间的弟兄姐妹能够有机会牵到陈建业牧师的手，除了牧师在那边，他刚好跑到中间跑不回来了。好，跟旁边的人说：愿主的恩典和赐福与你同在，从日出到日落，伴随你的每一天，因为爱使我们相聚一起。好不好？弟兄跟弟兄，姐妹跟姐妹，我们能够彼此的拥抱在主的殿中。哈利路亚，感谢主。感谢主，让我们能够齐聚在神的殿中，享受与神的亲近，与神的亲密。再次让我们能够聚集，也能够再次我们站立在主的面前。我们要为着我们的刚刚我们在报告当中，我们知道我们的教会在11月1号、2号要举行教会发展研讨会，求神真是将那恩典也将那异象赐下在我们所有的团队的当中，让我们能够一同的看见我们的教会要走在神的道路当中，要走在神赐福的当中。为着我们的教会发展的研讨会，我们线上祷告，也求神来带领，让我们所有的团队、所有的服事同工，在神的爱里面能够领受恩典，更能够在神的爱当中被建造、被建立。我们为着我们在感恩节我们所有的活动以及
要进入圣诞节以及所有的预备，甚至是我们的圣诞布置也进行在进行中。我们为我们所有的同工，为所有的事工的预备，我们都献上祷告。特别我们为着我们今天下午有指教会前点教会的牧者要就任，我们为着前点教会的牧者，为了何琼红牧师、陈玉亮牧师他们来祷告，求神来祝福他们，也求神他们让他们能够得着智慧跟能力。为了台湾福颂恩教会的戴家庆牧师，求神真是恩待他，恩膏他的仆人，能够在台湾教会真是能够带领弟兄姐妹一同的在福音的合场上为主来征战。我们献上祷告，为着我们软弱的肢体，我们在主的面前求主来赐福，让他们的身体，让他们在软弱当中得刚强，让他们的病痛得医治，好不好？我们举起我们双手，我们呼求主三声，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主啊，哈利路亚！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主，愿你在我们今天更是能够写下那美善的工程，让我们的生命当中能够经历神你的作为。谢谢你带领我们今天这样早晨，我们有叶真琴姐妹、叶真金姐妹，以及张姐、赖美姐妹，一同的来到我们当中，一同的敬拜。主，求你来赐福在他们的生命，赐福在他们的家庭，赐福在他们的工作，主，让他们在生命的当中经历神你的恩典。主啊，我们为着在当中我们教会的所有的团队、服侍团队，我们献上祷告。主啊，愿你来帮助带领我们，让我们真实能够从神来领受意象，领受一个从神而来的心意，让我们知道我们如何在让右昌教会走在一个能够广传福音，能够让人得着灵魂的一个道路的当中。主啊，愿你来帮助带领我们的教会走在一个属你的心意的里面。主啊，为着我们在这节气即将来的感恩节以及圣诞节，有许多的活动，许多的预备。主啊，愿你来帮助我们，真是能够成就那美好的事。主啊，愿你在这当中更是让我们每一位服侍同工、参与同工以及所有的弟兄姐妹看见神你那奇妙的作为。主啊，我们也恳求你来帮助让今天教会求不需要就任。主，谢谢你为这教会带来良牧，能够一同来牧养主的羊群。主啊，愿你的赐福在我中华全力量牧师他们逐步的同心的和建造当中，同心来带领让天天教会走在主你的恩典里面。主，我们将我们的软弱的肢体仰望你，主，让他们能够经历神你的丰盛，经历神你的医治，经历神你的恢复。主，你今天早晨，我们也将我们所有弟兄姐妹仰望你。主，我们特别为着叶真请姐妹来祷告。主啊，愿你来帮助她身体的过去许多的病痛，甚至是开刀。主啊，愿你在愿她在你的爱里面得着恢复，愿她在你的爱里面能够得着医治。主啊，愿你在我们的弟兄姐妹当中更是能够动那奇妙的善功。当我们带着渴慕来，主啊，我们的生命要得着恢复，我们的生命要得着能力，我们的生命要得着主你在我们生命当中那个除去那一切的拦阻，让我们就是单单的仰望在主的面前。主，你赐福在今天早晨，让我们所有弟兄姐妹，我们同心的祷告，同心的敬拜，成就一个美好的服事在主的面前，蒙得你的悦纳。主，谢谢你，我们同心在主的面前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弟兄姐妹，请坐。圣经记载在哥林多后书第10章3到5节。哥林多后书第10章3到5节，翻到由我来攻读。因为我们虽然在血气中行事，却不凭着血气征战。我们征战的兵器本不是属血气的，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可以攻破坚固的营垒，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神的那些至高之事一概攻破了，又将人所有的心意夺回，使他都顺服基督。赞美，请教会圣歌队。Hallelujah.
当赞美上帝，永远歌颂不停，感谢赞美神。讲到征战的目的是夺回人心，请戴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在我们刚刚读的经文里面说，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认识神那些至高的事一概攻破，又将人所有的心意夺回，使他归顺基督。让拦阻人认识神这件事情，其实在我们生活当中，我们常常会去经历什么样的事呢？也可能它会影响你去质疑神，影响你呢会去不相信神，也许会影响你对神存有一些的，为什么上帝你要这么做呢？上帝我的祷告你到底听不听得见？也许会经历这些事，但是有些时候会因为也许来自于我们生活当中，也许是人，也许是事，它会阻挠你去看见神，去相信神，甚至是让你质疑你对神的态度。所以在圣经里面说，各样拦阻人认识神这些至高的事一概会攻破。今天早晨我要用一个这样的一个方向来帮助我们，到底为什么要征战？为什么我们的生命当中会有属灵的征战？属灵征战大概在教会当中的弟兄姐妹，我们常常会听得到，这也是我们所谓在教会当中我们使用的话语，这是一个教会当中的官方语言。属灵的征战，其实属灵的征战的分辨，只是在我们知道跟不知道而已。我们清楚知道这个是一个征战，我们就认定这是一个属灵的征战。可是如果我们不清楚它是征战，我们会觉得它是一个我生命当中的一个搅扰，让我很不愉快，让我很不高兴，让我很悲伤，让我很难过，让我很沮丧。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只是知道我的感受是什么，我们并不知道那感受的背后，我所要经历的到底是什么。所以在我们圣经里面说，拦阻人认识神的，阻挡你让你去找不到神的，去质疑你的上帝的，是质疑你所信仰的上帝是真的。各样拦阻的事，各样拦阻的人都会出现在你的生活当中，只是我们知道跟不知道而已。所以今天早晨我们要用一个征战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属灵征战，当我出现一个征战的时候，出现一个让你的生命不愉快、不高兴的事的时候，怎么办？它可能会影响你在你的生命当中，你对一个原本你对神或对人充满了，其实有很多的美好的一面、美好的一个概念。可是你所经历的事，可能会让你经历，你觉得人都是这样为什么我总是会遇到这样的事总是没有人理解我、了解我，你就会有很多的感受性的东西出现在你的马上的明白一件事情的背后，那个神他的用意是什么。我们只会看见眼下当下的发生的事情，我的感受是什么，是我们常常去面对的事。但是如果跟大家来说，如果说征战是一种命定，你会觉得我不要这个命定可不可以？一定要进入到这个命定里面吗？其实命定的原因是，只要你信了耶稣，你就成为撒旦的敌人。只要你信了耶稣，你就成为撒旦的敌人。这是一种命定，因为你相信耶稣是得胜的主，那撒旦就必定以你为仇人，因为他知道你要开始为你的生命征战，你要为你的灵魂征战。这是我们的生命里面所命定的。当你的生命认识耶稣之后，你已经进入到这个命定当中，你不单单在只是成为一个奴仆，你要成为一个战士，一个为自己生命征战的战士，为着灵魂征战的战士。当你的生命能够征战得胜，你就能够另外成为别人的战士，为了别人的灵魂来征战。所以我们的生命里面的命定是你从另外一个原本是一个撒旦所管辖的一个奴仆的一个生命状态、灵魂状态，当你信了耶稣，被耶稣的爱拯救的时候，
被耶稣救赎了之后，你的生命进入到一个另外一个部分，是你进入到一个与神同等的一个阶段。你是神的子民，你不但是一个神的子民，而且你是一个富有战斗能力的子民，要为自己的生命来征战。所以我们真正的对象是谁？就是撒旦。有人说主战役呢，这个属灵的征战呢，属灵的战役已经结束了，主战役已经结束了，因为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付上代价，又死里复活了，所以他得胜了。人面对死亡的权势，人不再面对那个被恐惧、被束缚被辖制，而是耶稣基督已经在这里已经得胜了。可是呢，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有一个次战役，就是第二次战役仍然在进行的，就是我们在世上的每一个灵魂、每一个家庭，甚至每一个城市，都要为这个世界的灵魂，为这世界所有的神仍然未得救的这些的灵魂来努力。所以这个征战的对象是撒旦。我们不单单只是要夺回我们自己的灵魂，来回到神的里面，我们也盼望我们的家人、我们的家庭、我们的社区，甚至是我的好朋友，他们还没有认识耶稣的，我希望、我盼望他们的灵魂也能够进入到一个神的国度当中。如果是，我们就必须为他们征战。我们征战的对象就是撒旦，征战的基本的一个权柄，就是我们的生命当中征战的是基本的权柄的战争，就是你要把主权交给谁？过去在这个生命的主权里面是撒旦管辖，但是你要征战，把这个征战的主权夺回来，把这个生命的主权重新交给那位我们生命的主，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在主的管辖里面，在主的管辖当中，让我们的生命得以自由。所以属灵征战好像就是一个我们生命当中一定会持续不断发生的，因为它在影响你的每一个时刻，影响你的生命的每一个阶段，它没有停止的，除非你真的能够得胜了，不然你就是必须要一直不断的在征战。可是你每次征战得胜，撒旦的势力就在你的生命当中越来越没有办法有作为。所以征战的武器到底是什么？征战的武器就是上帝的大能，是上帝的大能。圣灵将上帝的大能呢，以及爱呢，浇灌在每一个跟随耶稣、相信耶稣的人身上，让人能够领受这个大能、上帝的大能、权柄以及爱，让我们能够回到一个能够拥有权柄，而且能够分享爱的生命里头。为什么耶稣基督来要把爱带到我们当中，让人重新学习如何去彼此的相爱？因为爱，它能够带来很大的动力。它能够带来极大的动力，帮助我们在可能是在一个破坏的关系当中能够被恢复，在一个把受伤的心智当中能够被修复。爱它其实充满了医治力，充满了恢复力，充满了活力。所以上帝的大能透过圣灵降临在我们每个人生命当中，让我们能够在主的面前，我们认罪悔改，我们相信神就是在我们生命当中成为我的主。我承认我过去我在一些在无知的当中，在不知道的状况当中，知道或不知道所犯下的罪，我承认我过去是一个这样的人。但是今天我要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我要成为一个新造的人，我要让这些过去的事都除去，让我重新恢复那个神你造我的新生命。认罪的悔改，来受洗，带着一个渴慕的心向神祈求，我们就能够得着这一份神的权柄跟爱。我要从我们的家庭当中，我们的孩子要跟父母亲要拿生活费，他不会说，给我200块，喂，我现在一个月缺800块。如果你这样子，你大概不会给他，因为你觉得这是孩子吗？这是孩子吗？你像你的父亲，像你的母亲，至少你有一个态度说，妈妈，我这一个月缺200块，你会很高兴、很乐意的给他，因为他知道你是属他的。可是当我们生命里面，我们没有这样的一个办法，让自己很渴慕神，把神放在我们生命当中的首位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去领受那个神的大能跟爱来充满在我们当中。
可是这个上帝的爱跟大能却能够攻破所有撒旦的营垒，不管是从我们个人生命当中的，也许在我们的家庭当中、家族当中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摧毁、打破这些的营垒。征战，你就是要去摧毁这些让你的生命失去你，让你不相信神，或者是让你没有办法很真实的去认识神的这些的发生的事情。圣经里面说，撒旦如同吼狮一样，四处的游走，去寻找可吞吃的。所以撒旦他在抢夺人的灵魂的时候，要让人屈服在他的恶势力之下。所以征战到底是什么？征战不是抢夺，不是侵略。征战是因为我们已经失去了，我们必须要把它给夺回来。这是原本你在你的生命当中已经有的，神一个渴慕神的心、爱神的心，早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已经有的。可是撒旦却夺去了，让我们不想去认识神，让我们不想要去与人有和睦的关系，让我们没有办法去与我们的家人建立那美好的关系。撒旦夺去了这一切，摧毁了这一切，但是我们必须要把这个权柄夺回来，让我们的生命能够重新的被建造。所以为什么要征战？征战是要夺回你的生命的权利，夺回你所有属神的心意。所以为什么要征战？圣经里面说夺回呢，不是凭着血气行事。我们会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做，我就怎么做。也许我们觉得感受不好，我们觉得应该要说什么样的话，我们会去说。可是我们这是形式，用血气的形式。可是，在属灵的征战当中，我们不能够凭着血气，而是要依靠神的大能，用神的权柄来与撒旦征战。圣经里面有几个我觉得在查阅这些字的时候，我觉得很特别。在圣经里面说什么是计谋至高的事呢？在哥林多后书里面第10章第5节的前半段，他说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神那些至高的事一概攻破。所以计谋到底什么是计谋？计谋它原来的意思呢，就是理由、思想、争论、辩论、诡辩。但是呢，这个字呢用在原文的里面，它是复数，复数的表示很多可以很多，所以是不断的会去想，不断的会在你的生命当中滋生的事情，会从你的生命当中不断的去发生。这个计谋，撒旦的计谋会不断的发生，可是你必须要不断的去抵抗，甚至是要征战去得胜，让他没有办法在你的生命当中放下任何的计谋。哥林多的教会所面对的，包括有许多的这些错谬的学说，好像似是而非的说法、主张、思想，目的就是要让人离开上帝，让人不认识上帝，让人没有办法亲近上帝。撒旦用各样的计谋拦阻人，所以也许在某些的思想上，在许多的事情的争论当中，许多的思维上，也许我们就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计谋。这些计谋就会不断的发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哥罗西书2章4节里面说：“我说这话，免得有人用花言巧语迷惑了你们。”所以各样的计谋包含了不断的滋生的这些的思想、争论、辩论、诡辩，会不断的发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为的就是要拦阻我们去认识神，拦阻我们去跟人有和睦的关系，拦阻人我们没有办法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建立那一个彼此相爱的生活。那第二个呢？至高之事又是什么？至高之事它的原来的意思就是骄傲的事物，简单的说就是升高，但是不愿意降下。升高不愿意降下，所以呢，有许多的事呢，会让高呢会令人骄傲，会令人让人的生命呢没有办法把脸降下来，没有办法拉下脸来。所以有些时候我们为了我们所谓的，我们常常会说，我人有尊严我为什么一定要做这些事情？可是这是其实某部分来说，这是生命里面的一个骄傲。第一个我们会认为你所做的是不好的，我没有像你这样的低阶，我是属于高阶的，我不会像你这么做。我如果这么做了，我就像你一样。
其实某个程度，我们把自己的生命的一个位分，或者是生命的一个眼界提升了。这个提升不是说不好，只是我们把它看为我们这个部分很重要，所以我们不自觉的，我们就觉得别人所做的是不足的，是不够的，是不好的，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把自己的拉下脸来，升高了却不愿意降下来，升高了却不愿意降下来。所以撒旦人会用这个部分呢，常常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一种拦阻，没有办法降卑、谦卑下来。腓立比书里面第2章第6节到第8节，我们很熟的一段经文，他说：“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了人的样子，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死在十字架上。耶稣用了一个另外一种生命态度、生命样式来到人世间，让人能够重新学习如何谦卑的来生活，谦卑的来服侍人。所以在耶稣的生命当中，他愿意降下他自己。在人的眼光当中，你是夫子，你是老师，可是你今天为什么你要跪在地上为我洗脚？我的理解，我的观念里面，老师就是坐在那里让学生洗脚的。可是耶稣做了一个反差的一个生命样式，他自己降卑自己，他不再让世人的高举的这个观念来污染人的生命。一个位分居高的人，他仍然可以谦卑跪下来服侍你。耶稣用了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成就他自己想要成就的事，让人知道这些至高的事情，有些时候会成为一种淫累。这些的淫累就会让人成为让人没有办法，也许是一种保护，也许是一个没有办法让人在你生命当中好像就是一道防护墙，让人没有办法亲近你。至高的事，圣经里面说各样的计谋以及至高的事，都要一概的攻破。到底要攻破这些的淫累，在哪些部分我们要来一起来思想？第一个部分呢，我们要在我们要攻破我们在思想上的淫累。这是人的罪性，罪的环境里面，让人的思想容易出现破口，让撒旦就有机会在我们的想法上面呢，来逐淫累，让我们觉得我们的想法的对，我的这样想是对的，这个我的方法就是对的，你不要再跟我说任何的事情，我说的就是对的。有些时候在想法上、思想上，我们会成为一个淫累。这个淫累不容易摧毁，但是也不容易被人进入，所以也不容易跟别人分享。思想上的淫累，我们必须要攻破。哪些事情上会成为我们思想上？这个思想包括情绪上、感受性的东西。比如说在我们生命当中成功的经验，权势的经验，我们觉得在我们的想法里面，成功当然是我们很渴慕的一件事情。可是成功之后呢，我们就会觉得我已经非常了不起了。那相对的，这个权势也会在我生命当中提升。一旦人有了权势，就忘记了他生命当中起初的那个努力的动机到底是什么。所以人会开始自己的骄傲，会自己了不起，觉得自己了不起。有的人他觉得他在富足平顺的当中，他也会觉得他不需要上帝。可是有的人他在这个忧伤痛苦的当中呢，他也会经历这个感受性的事情，让他可能是会让他生气、怨恨、愤恨以及苦毒，成为他的一个生命的淫累。有人可能会在他的这个贫穷的经历里面，贫穷的经历当中，他没有办法真实感受到那个人那个富足的那个部分，他觉得钱比上帝重要，钱比灵魂重要，现实比死后重要。所以这是一个我们所说的人在这个当中，人有贫穷的灵，
有些人在感受性的东西，可能是觉得他觉得这个好，这个不好，这个所好跟所恶的当中呢，会有一些的取决，哪一个是好，哪一个是不好，用自己的思考，用自己的想法来决定。所以呢，自己所恶的、所不喜欢的、所不欣赏的呢，胜于上帝所看为好的。我们常常会在这个思想上，会在我们生命当中来建筑这样的营垒，这个我们必须要来努力来把它攻破。第二个呢，是在人的知识上，在知识上呢，来建造营垒，就是所谓知识，就是自知所知的一切呢，自认所知的一切就是一切，没有什么可以没有什么是自己不知道的，可能是一种学说、一种主义、意识形态的东西。这在哥林多的教会就经历的就是如此。人在许多的知识上，希望能够用学术、用知识来胜过你所信仰的上帝。所以有些时候，我们也许在我生活当中，你的生活里面就充满了这样的人你所信的上帝人家科学怎么说，怎么说，人家那个医学里面怎么说，为的目的就是要驳倒你相信上帝这件事。可是相信上帝，其实远超过你的科学，远超过你的认知，远超过你所想象的。所以哥林多的教会的处境是如此，是今日在许多的教会当中所面对的也是如此，在知识上变成一种的营垒，让拦阻人去认识上帝，甚至是去阻挠人来认识上帝。所以也包括许多人生命的处境也是如此。你的环境当中，也许有那些好争辩的，想要用自己的方式来告诉你没有上帝的，这些人会在你的知识上面来造成一个营垒。那第三个呢，是人的价值观的问题。价值观的问题，有传统的价值观、文化的价值观、习俗的价值观，这些的价值观通常会影响我们，觉得过去是如此，今日为什么要改变呢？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在昨天上午我们有嘉义中会有几个上教会的长子，牧师带长子来到我们教会当中来了解、来访问，帮助我们想要知道我们的教会如何从在长老教会这样的一个方式里面制度的当中来使用幸福小组。那这些也是在他们的教会当中，他们也希望到底我们的教会我们可以在做什么？如果我的教会没有办法改变，也不改变，那这个教会未来是什么？所以在这些的嘉义中会里面，这些的教会他们也在找一个问题是，过去都一直认定教会就是如此，就是这样的方式，就这样就好了，不要再做任何的改变，任何改变都是没有用的。所以有很多的价值观的东西限制了教会的发展，限制了教会能够走向一个神喜悦的未来。所以他们想要了解，以右昌教会同样是长老教会，为什么右昌教会可以去经历这个部分？如何的去经历？如何的去改变？谢谢我们能够有机会有这样的方式来跟其他的教会来分享。所以有些时候价值观也包含在人的经验上。过去我的经验是如此，所以你不要跟我讲那个没有用，我的经验就是这样子。经验会成为一种营垒，拦阻你更看见更奇妙的事发生。每次在带领活动的过程里面，我都会期待有突发的事发生。所谓突发的事情是不在你的预料当中的，但是这些事情的发生，也许会考验着你的应变能力。但是同样的，你会发觉这些突发的事情所带出来的效果，所带出来的那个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可是如果我们拒绝，我不希望我在这次活动当中有任何的突发状况，那这个活动也许就照我们的既定完成了，可是你没有办法看见其中有更多让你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有些时候在这一场的聚会里面，容许圣灵在当中带来那奇妙的善功。也许在某些人、某个人，甚至是某一个时段里面，圣灵自然的运行过程当中，它就带出一个奇妙的作为。可是我们觉得那不适当，那不好，
过去在之前的教会服事的时候，刚开始在教会里面办特会，在经历圣灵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刚好当自己在牧会不久，进入教会牧会不久，在一场聚会里面呢，唱歌开始敬拜，开始有人唱灵歌，开始有人跳灵舞，然后满场人跳舞。这个教会到底是什么？上帝把我派来这个教会里面，然后跳灵舞的满场跳，让我惊奇的是，他满场的跳舞没有撞到任何一个人。闭着眼睛你就会觉得上帝啊，这个感觉好奇妙。同样有人在唱灵歌，有人在跳灵舞，可是这同样的在这一场的敬拜的里头，你却让它发生这么多奇妙的事情，而且是很自然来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在生命当中，也许在经验上，我们常常告诉这个经验是如此，我的经验是如此，就不能够再改变了。那这会可能也是成为一种引垒，没有办法帮助我们更深的来认识神。所以我们在面对这些事物当中，我们必须要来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征战，要夺回人所有的心意。第一个要夺回的是我们心思，心思决定行为。箴言里面说，4章23节说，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由心发出。所以人是通过思考你的感受的东西，决定你要做什么样的事。今天天气冷了，看着一样温度，冷了，应该穿个外套，所以你就会把你的旧的外套拿出来。所以思想决定你的行为，这是一个顺序。可是你要这个行为就是你要或不要的问题。所以当我们的感受的东西如果是一个不好的，我们会马上决定我们要做什么。你的感受不好，你的决定就会有带出不好的果效。可是如果我们看圣经里面，耶稣在面对十字架的苦难的时候，他跟上帝的祷告是什么？他说：“父啊，如果可以，求你把这苦杯挪去。”他感受到了，他知道了痛苦，所以他做了一个决定：如果可以的话，求你挪去。可是他可以决定怎么做，耶稣决定的是，就照你的意思，不是照我的意思。他用他自己的思想里面，让思想不会影响他的决定，但是能够带出不一样的结果。他也做出不一样的决定。如果可以，求你挪去，这是他的决定。但是照你的意思，不是照我的意思。所以有些时候，感受性的东西会影响我们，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心思决定行为。你所感受的，你所想的，会带出行为。这个行为可能会带来破坏性，但是也可能带来建造性。所以我们怎么样去决定你所要做的是能够带出建造性的，而不是带来破坏性的。所以要心思决定行为，要夺回你的心思，让你能够回到神的心意的里面来。第二个呢，用上帝的大能来攻破心思的营垒。刚刚有提到这些营垒，不管是在愤怒啦、生气啦，最大的一个部分是我们必须要学习去饶恕，医治我们受伤的心思、受伤的感受、受伤的情感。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可是却是能够让我们能够永除后患，不留地步给魔鬼在我们生命当中有任何的攻击、任何的计谋，而是让我们的生命能够自由。在上周，我们有一个弟兄跟我分享他的家庭，也分享他的生命。他后来一直在跟我分享说，他找不到任何的方式可以跟他的孩子恢复关系。他知道他必须要爱他的孩子，他知道他的孩子所给他的一些的反应，让他许是很失望、很受伤的。他也知道要饶恕，所以他每次到神的面前祷告、呼求神的时候，神会暂时让他的生命得着释放。可是之后呢，这个情绪又会再回来，所有的事情也许会在同样的一些的场景、一些的话语
会再次的刺激他，让他再回到那个忧伤的一个领域里面。他知道他要饶恕，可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饶恕、赦免可以攻破我们生命当中的怨、怒、恨这些苦毒所建造的营垒。唯有我们饶恕，我们才能够给自己的生命更自由。何时的饶恕，我们就何时得到自由。所以我们常常要去开口来祷告神，求神来帮助我们，让圣灵将上帝的爱浇灌在我们当中。神的爱其实都超乎我们所求所想，我们不能用自己所想象上帝的爱来限制我们去领受上帝的爱。上帝的爱超乎我们所求所想，是也许神所要我们做的是我们所不愿意的，只是我们觉得那个不愿意不是我想要做的，所以那不是神要我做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改变我们的心思，改变我们的思维，让真实、让饶恕，让我们那个受伤的心思可以得着医治，可以得着恢复。第二个呢，用上帝的大能所要攻破的心思呢，第二个呢，我们要学习的是，帮我按一下，下一个，用顺服来攻破骄傲的营垒。骄傲呢，其实是悖逆，是我们的生命当中最大的一个拦阻，也是人生命当中最基本的罪。其实悖逆呢，其实就是一种性格，也是一个人在生命当中被塑造出来的，被环境刺激下来的。所以为什么过去我们常常这个孩子他可能比较躁动，他比较可能没办法很安静的听话，我们就把他归类在学习的当中，把他这个孩子可能学习不好，把他丢到放牛班去了。这个放牛班一丢，这个名词一出来，我就是被放弃的人。他的生命里面，我就是一个悖逆的人啊！你们就把我归类在这个悖逆的当中，我就悖逆给你看。所以有些时候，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的环境里面，之前在日本有一位诺贝尔教育得奖者，他说，其实东方整个亚洲人在教育上面其实出了很大的问题，不会教育，让教育出现了很大的一个问题是，只是偏重在知识上的学习，而没有在生命当中的学习。所以生命里面那个悖逆，其实成为我们生命当中一个很坚固的一个营垒。我们必须要透过神的话，让神的话常常来光照我们，帮助我们来反省我们自己，而且让自己能够谦卑顺服在神的话语当中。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用神的话，而不是常常去听人的话？神的话，它不断的让我们的生命里面重新调整我们自己。神会让我们用我们所能够理解神的话的智慧来明白他的话语，但是人会用很多的修饰来帮助你，希望能够帮助你。可是有些时候，过多的修饰反而是变成了另外一种的伤害，因为你希望他能够听得懂，你希望他能够明白，所以你就在你的生命当中不断的在修饰你，用你的话来说，用你的话来呈现。所以夺回不是凭血气，乃是要用神的大能。用神的大能，就是要回到神的话语当中。所以人必须常常要站立在神的面前，让我们能够顺服、谦卑在他的面前，以他为我们生命的元首，让我们真实能够从他来领受我们生命要改变的动力。第三个，我们在心思上我们要努力的是，就是心意更新变化。罗马书里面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叫你们查验何为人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什么是这个世界？我们都知道我是这个世界，可是世界所代表的是什么？就是你所在的地方。世界是你所在的地方，也许是你的家庭，也许是你的职场，是社区，是城市，是整个国家，也许是你的文化。也许是你的环境当中所带出来的潮流，这是我们常常会为什么会说效法？保罗为什么会说效法？因为我们常常会受我们的环境所在的地方的影响，来影响我们。所以这个地方的人，他们习惯的用语，他们习惯的说话的方式，
你在一个地方待久了，也许你就学会了怎么样用这个地方的方式来说话，用这里的语气来说话，用这里的态度来面对。前几天看到一个影片，是人家说一个外国人呢到中国居住，他的朋友呢教这个外国人说，在中国呢，你买东西听到价钱你就砍半，他学会了，原来是这样子。然后他拿了一个水果，说老板这多少钱？他说老板说1斤12块，砍半6块，老板说8块4块5块2块5，老板就很生气，不然送给你啊，不行2个。生命当中，这个世界在影响我们，你所在的地方也在影响着你。所以保罗为什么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不要效法这个你所在的地方那个不对与神亲近的不对的方式，不要去效法那个世界，不要去效法这个世界影响你的负面的思想。所以只要你的心意更新而变化，常常去察验上帝什么是上帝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常常去问上帝，去问主耶稣说：“主啊，你是不是喜悦我这个人？主啊，你是不是喜悦我的家庭？主啊，你喜不喜悦我的职场、我的工作环境？如果你不喜悦，那你帮助我，让我能够改变它。”这是生命当中我们必须要让自己常常在心意更新变化，不要去效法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常常给我们也许是一个错误的价值观。可是大家都这么想，我们就认定它是对的价值观。教会里面生活，在神的生活里面，跟在世界的生活的样式其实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所以呢，心意更新和变化，我们就必须要常常去查验，用神的话来当做我们的思想。所以每天的读经，不管你是用我们教会的读经的进度，还是你自己的灵修的进度，你有个人灵修的进度。上帝每天在祷告，在读经的时候，帮助我们这样祷告，求圣灵来教导我明白圣经的意思，让我所读的经文成为我今天的思想，成为我的价值观，成为我的品格。你所读的话，神的话是大能，神的话是真理。你要让这些的话语成为你的思想，成为你的价值观，成为你的品格。如果是，那你就是以神为你的生命里面首要，让神成为你的生命的全部，不是用世界价值观来影响你。诗篇里面说：“我要将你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我得罪你。”所以呢，要常常将神的话记在心里。第二个呢，是我们生命当中我们要经历用神的大能，因为圣经里面说，因为出于神的话呢，没有一句不带能力的。所以用上帝的话来攻破营垒，来攻破我们心思的营垒，我们的心就会开始变化，我们的行为也会开始产生变化，会让自己慢慢的走回神所喜悦的样式。诗篇里面第12篇第一篇第2节，他说：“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所以上帝的话能够洁净我们的心思意念，能够帮助我们的心意能够更新，行为更新，我们就能够走在合神心意的里面。所以为什么大卫他能够知道，他必须要把这些的话真实的藏在心里，因为他生怕自己生命里面得罪神，是要夺回你所有属神的心意，是这些各样的计谋，各样至高的事都要一概的攻破，让我们能够回到神的面前。当我们生命当中，我们能够去认识神，认识耶稣，我们的生命里面就进入到一个新造的一个阶段。我们生命里面进到一个新造阶段，这新造是必须要去征战，是向撒旦来宣战。我要夺回我之前我失去的，我要重新夺回，把自己生命的主权重新交回在我的主耶稣生命的手中。生命是要夺回，但是征战不是凭着血气，乃是要依靠神的大能。我们需要神在我们生命当中动那奇妙的善功，常常的去亲近神，
让我们的生命里面知道，我们生命是属神，也是盼望生命是成为神所喜悦的。征战，每个人都会经历。也许你有能力能够为人来征战，求神保守我们每个人，让我们在这征战当中能够全然得胜，让神的话在我们生命当中奠下那美好的基础，能够让我们的生命重新回归在神里面。我们请我们敬拜团来带你们来唱一首诗歌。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都需要有主在我们的生命的里头，让神成为我们生命随时的帮助。弟兄姐妹，也许你的生命当中正在面对征战，有些时候也许是在情绪上、感受上的，也许是在你的思想上的、心思上的。求神再次透过他的话来帮助我们，也来释放我们。我们请我们敬拜团来带领我们来唱这首诗歌。
保罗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让我们去查验什么是上帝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什么是上帝喜悦的事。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知道，当我们越亲近神，我们就越能够明白什么是神喜悦的事。但是撒旦在我们生命当中也放下了许多的拦阻，让我们没有办法去亲近神，甚至是无法去指引我们的神。求神帮助我们，用他的话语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也求神在我们生命当中带来恢复，带来医治，让我们学习如何去饶恕我们的家人，饶恕我们的同事，饶恕我们的朋友，甚至是饶恕那过去伤害的人。求神再次放下那恩典在我们生命当中，让我们生命学习，我们的生命从心思、决定、行为，让我们能够在神的爱里面，在神的大能当中重新来翻转我们，让我们有新的思维、新的决定、新的作为。举起我们双手，我们呼求主三声，我们为自己同声开口祷告。主啊，主啊，主啊，哈利路亚！主，谢谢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都在学习如何让我们能够定睛在主的身上，也让我们的生命当中能够更多的认识你。主啊，可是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却看见，在我们生命当中出现许多的各样的撒旦各样的系统来拦阻我们，去没有办法更多的认识。主啊，愿你帮助我们。也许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自己必须要从我们自己的生命来经历改变，从我们自己的生命当中来经历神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所带来的翻转。我们要渴望这是你的话在我们生命当中来成为我们的帮助。主啊，你在保罗的这个生命当中，你如何让保罗从那世界的眼光，从那世界的生命里面进入到一个属灵的价值的生命当中。主啊，我们也盼望就是保罗所说的，主啊，让我们的生命不效法这个世界，只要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让我们常常去查验什么是上帝所喜悦、所选的旨意。主啊，让我们知道你所喜悦的，你所喜欢的。主啊，让我们能够真正的明白，主啊，你喜悦我们的生命的样式，你喜悦我们的家庭，喜悦我们的工作，喜悦我们的教会，喜悦我们的城市。主啊，让我们能够带来更大的一个改变的动力，是从我们的生命当中来被建造。主啊，我需要你在我们生命当中能够成为随时的帮助。主，愿你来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主的同在当中享受主的恢复，享受主的医治。主，谢谢你，主，谢谢你，主，谢谢你，主，谢谢你。帮助我们，我们过去在生命当中所失去的，被撒旦所夺走的，被这世界所夺走的，不管是我们的心思、我们的意念、我们的关系、我们的健康，主，我们要夺回这一切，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完完全全的归在主你的名下，让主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恢复那统管的主权，让我们的生命能够臣服在主你的带领，臣服在主你的管辖当中。主啊，愿你在我们每个人生命当中，真是能够动那奇妙的善功，透过你的话语来坚固我们每个人的心。
主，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当中随时在撒旦的攻击之下，但是主，你将那属灵的征战、那征战的权柄、征战的能力，让我们知道，我们只要拥有神你的话语，拥有神你所赐下的权柄，我们必能征战。愿圣灵与我们同行，在我们生命的每一个时刻，当我们所尽力征战的时候，当主我们呼求主你的名，主你就与我们一同并肩作战，让我们在所经历的事情上，让我们得胜有余。主啊，愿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真是能够带来更大的突破，让我们能够经历我们生命当中我们无法去经历的事。主啊，你让我们看见我们在我们自己的认知当中，我们无法去修复的关系，在主你的爱里面，我们要被修复。主啊，愿你来再一次来经历你的慈爱，经历神你的大能。主，谢谢你，愿用你的话，今天早晨再次在我们生命当中带来提醒。谢谢主，感谢主，我们同心在主的面前献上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弟兄姐妹，请坐。奉献，请只是说奉献。弟兄姐妹，我们这礼拜也是我们的总会的所定的教会教育事工主日。那在我们当中，我们的周报里面有夹了我们的中会的教育部的一个纪念主日的奉献袋，也为着我们中会的奉献来这个主日的奉献主日来祷告，求神让我们的教育部呢能够常常在事工上能够带给更多在教会当中的帮助，愿神也纪念我们的摆上。请我们一起起立，我们来唱奉献诗。父神，主，我感谢赞美你，主啊，何等的恩典！因为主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啊，因为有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我们充满着平安，充满着喜乐，充满着无比的爱在我们的里面。主，我们感谢你，主啊，我们带着感恩的心，主，我们来到主你的面前，主啊，我们或许金和银我们都没有。但是主，在一颗感恩的心，主啊，全然的献在主你的面前，求主你悦纳我们，主啊，让我们能够将我们全人全心献上，主啊，是能够成为主你重用的奴仆，主啊，能够带着使命为主传福音做见证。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将荣耀都归给你。这样祷告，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祝福差遣。爱与你同在，无论你在何方，愿他赐福你心里安康。主的
见曙光。愿主的爱与你同在，无论你在何方。愿他赐福你心灵安康。主的爱如流水匆匆，与你分享他的爱，在那蒙蒙的黑夜里见曙光。祝祷，请戴牧师。我们征战的兵器不是凭着血气，乃是在神的面前有能力，可以攻破一切的坚固的营垒，将各样的计谋、各样拦阻人认识上帝那至高的事一概攻破，又将所有的心意夺回，使我们能够归顺在基督耶稣基督底下。愿天父上帝的慈爱、主耶稣基督的怜悯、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同在，保守你们生活的每一时日都能够征战得胜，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